顺利，非常的快。这样的开的位置哈，实在有点太小了。我加比较多分的是什么？它的表布。哦，好喜欢它的表布哦。以那个内衬的海绵来讲，它算是我们看过最厚的哦。就是日本帽都没有做到这么厚。因为我觉得它那个立体的程度可以让这个是不是所有人都学习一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瓦罗。嗨，我是姆士。欢迎来到我们公路漂流。我们今天这一次呢，又要开始来聚帽子了。然后，如果你有一些想要提供来聚的帽子的话，也欢迎来寄给我们，来看一下，就是你的爱帽到底发生什么事。来，开始之前呢，一定就是要跟大家来业配一下，就是这一个了。我们今年的桌历，好，已经开始贩售了。2024了，我们日本纵贯的也是精选的很多很漂亮的风景。讲到这个啊，你觉得日本纵贯你最有印象的？我这一次去你是护栏，护栏吗？没有，我说风景啊，风景啊，景点。当然是追名山。对对对，就是那个日本的那个头文字 D 的。因为彪仔只对山路有反应，对，有反应的。OK， 那我们今天要聚的帽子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一顶，来 ，Shark 的可先式可乐帽。它这一顶安全帽在当初在设计的时候，刚推出的时候引起了非常非常大的一个市场的反应。它可以这样子打开之后呢，把它整个怎样先到通后方，变成一个四分之三，而且它不影响镜片运作，镜片的开关，而且重点是它整合度很高，它这样露在后面你也不觉得太奇怪，变成大鸭尾，很重的鸭尾，重的大鸭尾。好了，那这一顶安全帽呢，当初在旅行的这个市场里面啊，的确掀起了一阵的讨论度。那开始之前啊，也是跟大家讲一下我们这个桌历还有什么我们的衣服，然后呢，如果呢有没有其他的厂商想要就是业配桌子啊。电锯啊，对不对？这些都的话都欢迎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来开始看这一顶哈。这一顶安全帽啊，就是刚刚讲的啊，它最大的特色呢，就是它的下巴这一个是可掀式造型的，而且你看啊，蛮特别的，就是我在往下盖的时候，它镜片会自动打开。因为它一定要闪一下，对，它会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空间，它两个会扫到。对，然后呢，再来呢，就是这一顶帽子呢，它是有附内膜片的形式，就是它的镜片是内膜片，而且范围非常非常的大。然后呢，它这边的机构啊，就是它这一次最特别的地方了，它这一个机构就是这样，很像量角器啊，超过30度，超过30度危险驾驶，带着这顶就是你只要打开30度就是危险驾驶，所以它这个一个导钩是从这边这样子跑的。来，我们可以看这里面哈。它这边提供了一个蓝色的，这个不知道什么东西，这样也许我们锯开就知道了。勾吸管。对，然后呢，这边好，这边的话，它用的算是一个金属跟塑胶的一个复合的材质。那到底它扣的紧不紧呢？我觉得啦，我自己在用的时候，你看看，好，其实这样办是 OK， 可是实际撞击的时候会怎么样？实际撞是不知道，就不知道了。那再来呢？我们看一下它的就是顶端这边这个设计哈，它顶端的通风口是在这两个这个位置。那我个人是觉得这样的开的位置哈，实在有点太小了。没办法，因为但是不得不说，这个手感挺好。对，这个手感真的很轻松。但是我必须说，这个内膜片这个拨杆啊，是我目前所有安全帽的里面最鼓溜的，真的是一个。可是我不确定一件事哦，他如果去验现在台湾一个新的那个镜片落下测试，不知道会不会弹出来？就是他可能被镜片敲一下，然后他这个如果不落下太多的话，不会过。就是有一个新的这样的一个测试，那蛮有可能不会过，还是他用久了特别松。我不知道哎。然后呢，那我们接下来呢来看一下它的通风性好不好？来，好，我们老方法直接吹看这边，还行，如何？觉得有点虚弱，你吹得很大力，但是我感觉的风很小。你知道对比上次我们 HJC 有没有蹦直接就射进来？对啊，而且这个风进去之后，就好像在里面都散开了，在帽壳跟 EPS 之间散开，可能不一定就是有打进去，或许里面没有对准啊，或者是它里面有一个空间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下巴进气口这边。那这个进气口是我觉得一个可能不太好的设计，为什么？应该很松了。没有，我觉得松可能是用久的关系，而是这个进气角度不对啊。一个修旅帽来讲，你要骑到这样，对，要骑到这样子，它才有风，它才会有风。那我就觉得这个设计很诡异，它为什么不开一个像我们日系帽平常这样这个角度直接开？对啊，来我们来试试看啊，会不会有风啊？没有啊，这它一定是要这样，一定是这个推土机的这个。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它的镜片除污效果不好。可是我觉得另外一个点就是，Shark 的帽子有一个很大的特色，就是它的镜片内部本身就会做除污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做一下残酷的水密性水密性测试。好，来。
我有一种预感，它好像会进。其实没有哎、欸，完全没有哎、欸欸。等一下，我边缘就容易绕红。也没有哎、欸，看来好屌哦、喔欸！其实，哎、欸，我必须说，欧洲帽的气密性其实上面还不错，常常比较近的，常近的是很屌，真的可以。像 A G V 它的那个胶条超厚，那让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胶条。它的胶条呢，其实这样子摸胶条其实还好，没有真的到很厚。可是呢，我是觉得它的胶条摸起来弹性很好，弹性很好，而且公差应该是做的非常非常的细。这个帽子有点年份了。嗯，有这一顶帽子的人在底下分享，它到底骑人起来安不安静，好不好 ？OK， 那好接下来我们就进入到开工锯开的时间。顺利，非常的快。好，对于我们这种安全帽太多人来说，我们今天要锯帽子的时候，顺便就来跟大家介绍这个产品，是吧？安全帽许愿树，你自己有几个帽子啊？5个、6个吧。你看，像我们如果是骑什么多功能车，就要有什么多功能帽；赛道要有什么赛道帽，然后公路就是公路帽，街道帽，对，然后旅行就是什么？哎，旅行帽。我觉得这个安全帽许愿树非常非常的好用，而且什么？而且我个人觉得摆起来十分的奇花。而且啊，因为像我们骑车的人啊，很多那些里里扣扣的小东西，什么钥匙啊什么的，他这边呢、啊、都有，就是可以让你放这个的平台，然后你的手套也都还可以，就是挂在这个地方。除了还有这些功能以外，还有这些孔啊，可以去挂衣服或是帽套。看这边有一个非常棒的东西，就是它这底下。它是一个 fin， 它是一个风扇，对对对，所以它可以把你的流汗啊，或是淋过雨的帽子啊，吹干。然后它这边是用行动电源 USB 供电，你的 USB 就可以放在这边。对了，看完之后有没有觉得有点兴趣呢？那在底下呢，我们都有连结可以下单购买这个安全帽许愿树，而且有两个版本，一个是大全配最高的，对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一半的，就是底下它只长到这边的安全帽许愿树，大家可以透过自己的需求去买自己想要的东西。那接下来我们继续回去锯帽子。好，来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里面，然后这个怎么样吧。首先呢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它的帽壳啊，比较像是 ABS 射出成型。所以这顶帽子啊，其实说真的，重量很重。然后重量我们刚刚称的时候是1840几克，哇，1800多克，对我来说是一个比较没有办法接受的重量啊。然后这个部分可能是他自己挖的，我也是这么想。对，因为他可能没有耳机槽，这样子不鼓励，真的不鼓励。因为这个地方的力，比他可能原本计算的应力会改变。对，然后再来，我们其实可以看到一个，刚刚忘了讲哦，你这样子把这个下巴是往后收，你会发现一件事，他在安全帽这边下巴左右侧的下巴非常非常的收。对，因为你这个角度会变得很小。对，所以这个东西啊，这顶帽子啊，我相信非常非常的挑头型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就是这个。镜片拿掉之后，它的镜片的结构是在这边，然后而且它这一顶帽子啊，有非常多用螺丝锁的地方。你看，像这边，这旁边这个都是螺丝。那我可以开了。对啊，好，我们来研究一下它下巴这个机构是怎么做。在这边，它这边原本有一个按钮。对，按钮按上去的时候，两边的钢索被提起来，然后这个开关就会就可以打开，然后可以开，帽子可以有没有这样子？对，然后就可以打开了。所以它这个结构是蛮特别的啦。好，然后呢，可是它这前面这个地方啊，它还是就是在安全性上做了不妥协的地方。你看它的整个这边，这里面还是有一个发泡棉 EPS， 对，它看起来比较像发，你刚刚讲的发泡，它比较不像是传统的那个保利绒的感觉。各位可以看到，是不是跟我预言的一模一样？它就是没有做那个海绵去把风导进去，所以你刚刚我们在吹进来的时候，它会先在这里面对，全部散掉了，然后才吹下。所以我会觉得这顶帽子通风不怎么样，不过它做了两层，这个颜色不一样。是两对，好，那我们来把它拆开来吧。
有看到吗？屡屡烦恼丝哦，有，千千万万条烦恼丝，粘得很紧啊。这个是它的头顶的，在这边。反正那你可以看到哈，它这边就是有一个 EPS 这边，然后它这边呢就是也没有做任何的气道导钩，然后整个后半部的这个头只有这样，对，整个都是硬硬的，完全硬的。然后所以这个导风的设计，我真的觉得应该不怎么样。然后你看，我们把它组合起来。这里进，这里进，然后就是一个循环，没有了，就这样子，没有出去。哎，可是很有趣哦，前后这个白的也是硬的哦，这个蛮硬的，比这个上面的还要硬很多。对，然后呢，跟你讲的一样，它的这个镜片开关的导钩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上面有没有，好像被锯掉了，没错，第一下它就飞走了，就爆掉了。好，所以它的镜片控制是在这上面这一块，上面它是这样提上来，然后再放下去。啊，对，我刚刚讲一个我很扣分的地方，它的系带不可拆。这个部分是我认为比较扣分的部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先来看那个泡棉。好，三件 EPS， 而且这个颈圈是完全连着的，有没有看到？头顶跟颈圈是完全连着。但是我觉得这一点有一个不错的地方，就是它这个头顶这个内层，里面是蓝色，蓝色的，非常非常的雅马哈，对，有这个风格。而且啊，我必须说哦，我一直以来最喜欢的就是Shark它内层的材质，你摸摸看。这感觉啊，很舒服。那个流汗之后啊，不会粘在你的那个脸上。我说再讲一次，越来越湿。就是第七那个，就是我最不喜欢那个毛茸茸的材质，而且那个毛茸茸的材质非常容易粘手套。我们看一下它里面这一个双层的海绵，外软内硬。对。不过呢，它最硬的部分没有做到非常非常的硬，所以这个支撑性我觉得可能还行，但是它脸颊的包覆性还不错。哎，它不好意思，我跟着人家三层，你看，它这里还有一个1、2、3。它总共有三层的海绵，它是这一个角度这样子支撑。哎，你看哦，哎呀，这很讨厌，它这边就做了一个连结，缝起来。对，这个导致这整个内衬这个可调性非常非常的差。那我是觉得这个应该是，他可能怕你带进去的这个东西在乱，哎，只要把它缝起来。不知道二代有没有改善啦、啊？可是我很喜欢它在这边用这个弹性海绵。对，因为你看哦，台湾的那一家 SOL 之前这边就非常非常刮脖子，但是这边就比较不会，因为它这边就够软。那头顶的部分一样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它这边做了两个通风口，但是实际上并没有通风可言。然后这边进气的部分大概就是落在这两块，有没有？这两块，以那个内衬的海绵来讲，它算是我们看过最厚的哦，就是日本帽都没有做到这么厚。然后它这个整个高周波的这个收边也收的还不错，这个内衬的部分，这一个内衬，我本身认为它算是用料就算是用的还不错的。我觉得这很舒服啊。对，非常非常的舒服。那个工具组拿来，我来看一下，这个把它拆开。Yes， 你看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很小的，这边是这样的转轴，然后它，然后这边轨道就这样子跑。好，那我来把它试着这里面看能不能再拆出来。好了，可是你看哦，它这边有润滑油哎，所以它转轴才能这么滑顺、啊，很顺啊。哎，但是我必须说啊，这个润滑油，你看这边这样子涂，哎。这顶帽子很久了，这个润滑油还在哎，它的用料其实是好的这个部分。好了 ，OK 了，我们来评个分吧。这顶安全帽，我们讲外形，你给几分？以它这么诡异的造型，当然是这个设计是九分。我也会觉得它应该是要有九分的这一个。如果你是可乐帽的使用者，对，你应该觉得叹为观止。为什么外国人做可乐帽可以做到这种程度？对，那接下来要讲另外一个重量。重量这个我真的觉得就是两分吧，我真的不能接受2800克。两分可能就是因为它这个结构附加上去没有办法，这个帽体加上这个价钱，我觉得大概三四分还 OK。好啦，如果我谈到价格14800多块，而且还是二代哦，这个我是觉得以前的一代，因为我们查不到。我觉得最不行的地方在于，他知道整个帽子这么重，他还用 ABS， 他没有用什么复合纤维，比如说他混个一点波纤什么之类的手法。那再来呢，我们讲他的 EPS， 来 EPS 六分吧，基本分，有硬有软，有硬有软，但是他 EPS 的空间。可能是为了内膜片啊，所以它前面那个通风的效果，因为 EPS 就非常非常的基本分而已。对，那我们再来讲通风。我不行，这个通风我大概只会给三分，因为
它真的犯的最大的弱点就是它没有加海绵让风可以灌进去。它其实有加那个海绵的话，理论上通风应该还 OK， 至少有凉。真心觉得这整个设计就是下巴的进风很诡异，这个角度不正常。它往下开之后，我真心觉得你可能要骑到200才会。对啊，才会有那种感觉，才会有风进来。对，因为你下巴没进风，上面也没有进风，上面有，但是风很弱。对啊，好，然后所以这个通风我真的觉得不行。然后那再来通风讲完，水密性。哦，100分啊！而且通常只要水进不去，风就进不去。对，这个是我觉得不错。它剩下的噪音可能就是你知道一些其他的啊这些地方。内衬的话，我个人会给8分吧。我会给9分，因为我觉得它那个立体的程度可以让这个是不是所有人都学习一下。因为如果你每一个内衬都做的这么立体的话，我相信内衬都可以支持很久。你会越戴越舒服，你不会戴到头越来越痛，越来越假。好，那我扣分的是哪边？我扣分就是扣这里，就是它这个耳蜗这个设计真的我觉得不行。我给大家一个建议，如果你买这顶帽子，你想要就是调整耳蜗觉得不够的话，也许你可以考虑把这一层拔掉，撕掉，因为它这一层其实跟它内部其实并没有连接在一起，你不如就干脆把这一层这样子把它拿掉，撕下可以争取一点点空间，对，就有一点空间。那我加比较多分的是什么？它的表布，哦，好喜欢它的表布哦，流汗之后粘在贴在脸上，对啊，闷热感。综合评比大概7分，哎，我也差不多，我觉得7分。我的心态就是它符合我所有的需求，那甚至它的那个内膜片也是正灰，这都我觉得很 OK。我扣最多分是什么？重量。那大概我们这一次那个 Shark 的安全帽这个介绍大概就到这边。那大家有什么就是对这顶安全帽有什么想法？然后还有就是我们没有办法测试到，就是它的这个噪音到底骑起来它的风噪怎么样，都可以在如果你有戴过的在底下，或是你有二代，你可以跟我讲一下它跟这个差异在哪。对，才有。那我们今天呢也感谢我们的第一个 Nice Solution， 然后还有就是我们的那安全帽浩克的这一个支架哈，安全帽许愿树。然后呢，那当然也谢谢就是寄来这顶安全帽给我们剧的一个粉丝。那还有就是我们的 GoPro 中心。那当然最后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什么？2024年的桌历。那你看我最后掉一个 Rider Forever 跟我的这一件日本重冠衣服都还有货。那等一下下单。那也谢谢大家看完这一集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再给我们个超级感谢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拜拜。拜拜。